大家好，今天小编为大家带来的是一部西班牙的惊悚影片《无妻之夫》。该片讲述了一位高雅残忍的外科医生利用皮肤移植手术给强奸犯变性，从而为女儿复仇的故事。这究竟是一则怎样的复仇故事？下面就让小编为大家来说道说道。首先映入眼帘的这位正在练习瑜伽的女人便是故事的女主薇拉，被限制自由且无时无刻不处于监视之下，饮食起居全由仆人玛丽利亚照顾，而囚禁他的人正是我们的男主罗伯，一名外科医生。当然任何一个人被囚禁着都会反抗，可男主身为医生，即使女主自杀也能及时抢救回来，生活仍在继续，直至一场意外打破了固有的平静。玛丽利亚的儿子西卡是个混混，抢劫珠宝店后为寻容身之所躲进了母亲工作的豪宅里。西卡从监控屏幕上看到了正在练瑜伽的薇拉，便心生歹念，当场保了自己的母亲并侵犯了意图逃走的薇拉。与此同时，罗伯赶了回来，一怒之下枪杀了西卡。玛丽利亚收拾了带血的床单，并向薇拉讲述了西卡与罗伯之间的恩怨纠葛。两人原来是亲兄弟，可西卡自小便流浪在外，无恶不作，一次逃亡过程中躲进了别墅，遇见了罗伯的妻子盖尔并一见钟情。两人相约一起逃亡，却不幸遭遇车祸，西卡活了下来并逃跑了，盖尔严重烧伤。最后关头，罗伯将妻子从死亡线上拉了回来，可深度毁容的盖尔接受不了自己不成人形的模样，跳窗自杀了。了解了罗伯的过去，维拉便承诺不再离开，而罗伯也答应放他自由。入夜，罗伯深深陷入了6年前的回忆，目睹母亲自杀一幕的诺玛精神失常，从此便患有社交恐惧症。因缘际会，一场舞会使得诺玛认识了小裁缝文森，却不想嗑药过头的文森意图不轨，深受惊吓的诺玛精神再度失常，最终自杀。为了复仇，也为了获得可供实验的人体，罗伯绑架囚禁了文森并将他变性。罗伯赋予了文森一切女性特征，包括其妻子的容貌，并为其取名薇拉。好了，回到现在，重获自由的薇拉对新生活充满憧憬，而失去儿子的文森母亲始终坚信儿子还活着，不言放弃地登报寻人。一日，薇拉无意间看到了报纸。故事讲到这儿，大家也肯定能猜到薇拉一定是恢复了记忆，她因突然汹涌的仇恨而颤抖。影片的结尾处，记忆复苏的薇拉毫不犹豫地开枪杀了罗伯并逃回了家。无妻之夫这部影片围绕着复仇、变性、亡妻这三个元素，直白地阐述了人内心的强大可塑性，可人性的复杂又岂是一两个字就能说清楚的。好了，今天的故事到这儿便结束了，我们下期再见。